而行政院长江宜桦呢，透过媒体表示，如果留下王金平，恐怕会引发争议。但这个说法呢，也引来外界质疑，认为由行政院长来评论立法院长的去留，似乎并不恰当。不过江宜桦呢，今天面对媒体追问的时候，他说：“政治是复杂的，但是必须把握简单正确的原则。”我们并没有针对哪一种特定的情形去预测它的发展，而是讲说，在这个新的会期即将要开始之前。我们必须要做好各种可能的准备。那么当然各位也知道，政治基本上是蛮复杂的，但是有时候面对一个复杂的政治情势，只要能够把握住简单但是正确的原则，那么一以贯之的去做，我想对于全体国人来讲反而会是一个最好的交代。上午担任母校建中红楼讲堂的第一场演讲者，很多学弟是慕名而来，谈到最近官说案的风风雨雨。江宜桦表示呢，未来的立院势必不平静，而行政院呢，该怎么样来顺利推动国家政务？江宜桦也强调，不管是什么样的状况，他们都会努力面对。